来破仙宫，准备九个 Q A 一下，挨个剑行 ，OK， 舒服了，直接打到三分之一的血线，没扭掉，摸没躲掉，可惜了，他捡的是焦灼。 来，各个技能 ，AW 电刑 ，OK， 三级就要把他送回家了，三级送回家，吃药，一起来踩，可以，被推走刚好正合我意，他不推我，我还要被他 L 好几下呢。 闪现啊，哼，哥们 ，OK， 信号，从上面看能不能堵他。 OK， 下次我把他爱缠，下步就直接给他越了。 技能不急，W球，我没闪现呢，哎，拉开，死不掉，闪，救一下，可恶啊！下不黄，兄弟们，他是 A P 5点吗？我怎么卡上都过来了？ 感谢还不错挺好的粉丝牌，打那些E不到的可以点三零 W 呀。辛德拉我们E得到就点 E， 我们肯定要主E的，因为点三零 W， 你打什么英雄点三零 W 都是下下策，你不主E你推不了线，知道吗？你得推线，有线钱才好打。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踩他一下，摁一下，没扭掉，可惜。不急，这里那个大鲨鱼，他没意的，所以他一起来踩一下一个 W， 错死。OK， 单杀三次，完美。对不了线了。 打野手也是主E的，有 W 在 W 上主E。买个鞋其实也行，或者说不买鞋，直接买巫妖也行，别买两个小王子也行，伤害更高一点。想看戏法吗？
要给他们演示一下什么叫孩子。他们一起来踩一下 AW 接着打残。你怎么兑现呀？打残。给我拉开！怎么一下来这么多人啊？哼！来，接着来啊！根本不慌。卢登削弱了呀！卢登被设计师给针对了，卢登。对，天使没大招啊，让你喜欢游走，把这里大招弄没你就开心了。啊，这是杜城王，不是我吃的。这样交场，真稳。听闻我只能说。我觉得我想越他的塔。他有推啊。七兄弟来帮我反盾一下就好了，这个无敌也来了三次了，但是他没抓死我，一直来有什么用？再来个鱼雷，你这天使你现在对不了了，这么喜欢来惹我，你们不好抓你是吧？你们看看这个天使不要命了，先150，刚刚好，先150。打刀呢？打刀也不放。接着拆吧。辛德拉现在不敢过来。不能说是抛弃卢顿伙伴，卢顿伙伴被设计师针对受伤了，知道吧？我们让他休息去了，被针对了。好接，再来拉出去。阿美。Rampage。
对面中上给去拜把子吧，两个人都是零杠五，服了，服了。看了就不伤，看到无敌眼吗？先闻一种。Unstoppable。想看戏法吗？阿闪送你回家，有点狠一点，不让他玩的戏啊。有点狠一点，他把塔拆了，拆的很快的，有无要随便拆啊。父亲带西单跟超男，好，不是路灯。打不动我呀，还说。拆两个塔，你这少一点点钱啊。我准备好了。下路的话，待会再过去。超然啊，西带跟超然复习，我是这么点的。别怕，没有人吗？我肯定是拔对面，应该是要失误了。鱼雷，对面喜欢抓我。快呀！对，最后一个点的是寻宝猎人，寻宝猎人。有点会玩啊，这边卡莎有点会玩。不过嘛，无敌也没踩。AD 也太稳了吧，自己也开屏障啊，买血开屏障，我觉得有点浪费吧，说真的。满血开屏的，他们 AD 不得杀一次，挺肥的。
死。他可能是没大招知道吧，飞过来大但是还是果断一点，我这波有点不果断。跟你说，这个 W 一下一起来踩一下，大鲨鱼，啊没大的，完美，喜欢交闪现，银钢石就别交闪现了。闪现拍我，都得死。跟谁作对呀、啊？我都不知道。来一下拉开，可能也没用。OK。点了，直接把对面打上票。